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宇。如果你有在经营 YouTube 频道，而且已经开始盈利的话，前几个月你可能有收到一封要你更新税务资讯的信。那个时候就很多人问我说，到底要怎么去更新，怎么去填写？可是因为我前阵真的比较忙，加上这个税务资讯只要在12月底前填写完毕就可以了，所以我就一直拖到了现在才去处理。那其实我前几天已经弄好，而且已经顺利的通过了，所以今天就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当时填写的整个过程。那一样我们会以住在台湾的个人身份去填写，如果你是公司或者是你不住在台湾，今天这个影片可能对你就没什么帮助。不过呢，还是要先讲一下，虽然说它是在12月底之前完成就好，但是我不建议大家压线啊，因为毕竟审核还是需要一段时间的，所以大家可以早一点去填写，这样可能会比较好哦。好了，那我们现在就开始吧。登入 Google AdSense 之后，先选左下角的付款资讯，然后就会到这个页面，上面会显示你的付款账户有问题。打开来之后就可以看到这边有说明，主要就是跟你说你的税务表单要到期了，所以呢要重新填写。点进来之后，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有新加坡跟美国。那新加坡的话，其实目前我们可以不必管它，主要是下面美国的这个部分要先去做处理。那这边的话，我们就选右上角这边有一个提交新表单，把它给点下去就可以了。接下来我们就点选这一个开启新表单，再来他会跟你说要你预留时间，然后要来填写这个表单，那我们就开始填写表单吧。接下来他可能会要你再确认一次你的密码，那你就把它输入进去。那刚刚有讲我们这一次会以个人为例，所以我就先选个人，然后按下一页。再来他就会跳出问你是不是美国的公民或居民，那我当然不是，所以就选否，然后下一页。下面这里我们就选上面这一个 W-8BEN 的这一个表单，接下来就开始填写吧。那基本上这个表单应该是大家之前有填过，才会要求你要来重新更新这个表单哦。所以呢，第一个英文姓名的部分，你就把你之前填的那个英文姓名再把它填进去就好，当然你有改名字的话就另当别论啦。那第二个是可以不用填的，我们就直接跳到第三个，是国家地区，这边我就选台湾。再下来这两个识别码你都可以不用填，直接按下一页就可以了。再过来我们要填我们的邮地区号、县市跟地址等等，这个也是跟你之前填的一样就好了。那要记得它最后面地址的部分啊是要填英文的，所以你们可以到中华邮政的网站去翻译一下，这个之前有填过的人来说应该是不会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啦。下面还有一个邮寄地址，那我是直接勾了跟永久居住地址相同，打勾之后它就会自动带入你刚刚填的资料，然后我们就直接再按下一页。再来这边会问你有没有租税协定，那台湾是没有的，所以你就选否，然后我们直接再按下一页就可以了。接下来这边有一题是问你在未来会不会在美国为 Google 进行服务，那当然我是不可能的嘛，所以我就选否。下面这里还有一个保证，你就把它打勾起来，然后再按下一页就可以了。再来这边我建议大家直接选无纸化就好了，然后下面这里要打勾起来，接着按下一页。再来这里就是文件预览，其实就是你刚刚填的那些资料啦，那你一样就把下面这个地方确认，把它打勾，然后再按一次下一页。接下来这边就是要你确认你填的资料都是真实的，你就把它打勾，下面还有一个宣誓书也是打勾就可以了。那打勾之后他会要你填一个年份，这个年份就是说目前你刚刚填的这些资料啊，它的状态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到现在。它里面最早是可以从2016开始啦，那因为我本来就是从2016到现在都是我刚刚填的这个资料的状态，所以呢我就填2016。再来这边会要你确认你是不是这个税务的实质受益人，那你就给他选是，然后最下面这个地方签名就打入你一开始填的那个名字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在你提交之后，它可能会跳出这个法定全名与账户名称不符，这很正常，因为我们是用中文的名字做账户名称，但是法定全名是英文的，所以这个地方其实你就上传你的身份证的正面过去就可以了。那过几天之后，它就会审核通过，所以你送出之后，这边就会变成审查中的一个状态。然后呢，它的到期日会更新到2027年的12月31号，所以到时候2027年这份表我们还要再重新填一次哦。那税务资讯通过之后，它会寄一封 mail 通知你。那我自己是在三天后收到的，但是我觉得可能一个礼拜内应该都是蛮合理的啦，大家可以自己再去收信看一下。好啦，以上就是我这一次去更新税务资讯的整个过程。那如果你有什么问题的话，可以在底下留言，我会尽可能的去回答。那也希望今天的影片能够对你有所帮助。我是宇，我们下一部影片再见喽。
拜拜。